我就常常说我是不是太敬业了，我得奖大家说你怎么没去狂欢呢、啊？怎么隔天一大早五点多就看到你了，然后生日也是几乎没有在休息，不是几乎是没有，大家放饭的时间我几乎没有在吃饭了、啊、就是赶快去补眠这样子，大家都觉得你是不是不要命了，那很多人鼓励我就是说不要再卖房子了，但是我们拍一部大概上亿，也希望把钱赶快找回来，集资不够力的时候可能我自己还要再贴一下。金钟师弟陈亚兰正紧锣密鼓的筹备嘉庆君在由台湾更发起募资计划，三月十四日他受邀回母校师范大学演讲，访问时聊到近况，他目前回归时装剧演员身份，笑说希望往后不要再卖房子了，要赶快把钱找回来。从得奖以后就开始有宣布集资的消息，就是希望能够在电视上再重现电视歌仔戏，所以我想要再继续拍嘉庆君再游台湾，那很多人鼓励我就是说不要再卖房子了。我们在四五年前吧做一个选秀的节目，算国际性的，包括马来西亚啦、德国啦、内地都有人来，还有东南亚都有人来报名参加，我们后来选了20名，我是杨丽花的学员，现在都还在我们的团队里面。我之前在做歌仔戏的时候，其实我没有接其他的工作，因为我觉得你既然要传承，你就要做到面面俱到，所以它占据了我很多时间，一直到去年的嘉庆君游台湾真的把我的身家都付诸于这出戏，那不出来赚钱也不行、啊、所以现在又重回以前忙碌的全方位演员的方向。目前要募资到多少钱啊？应该有千万了吧？哇，上千万。对，但是我们拍一部大概一上亿，也希望把钱赶快找回来。万一再由台湾集资不够力的时候，可能我自己还要再贴一下。不过陈亚兰先前也出现心脏激烈跳动的情形，需要佩戴心电图仪器随时监控状况，让许多粉丝相当担心。他坦言目前仍是全年无休的状态，甚至连剧组放饭时间都拿来补眠。对，是到时候被诊断出来是怎么样子的问题？心率不整，然后就睡眠不足，然后压力太大。你一天睡几个小时？四五个小时算不错了。真的假的？所以大部分都是两三个小时而已嘛。对，然后有时候在车上睡觉，就路程当中会在车上睡一下，然后大概大家放饭的时间我几乎没有在吃饭啦。天哪，就是赶快去补眠这样子、几乎没有在休息。不是几乎，是没有，因为不是这个要时间，就是那个要时间的。从心脏不舒服开始就有告诉自己说不可以这么的勉强，因为我就常常说我是不是太敬业了，我得奖大家说你怎么没去狂欢啊，怎么隔天一大早五点多就看到你了，然后生日也是，然后就是公演结束我也又去拍戏。其实在舞台上演舞台剧其实是很累的，他要你很多精神跟体力，那隔天又去拍戏，大家都觉得你是不是不要命了。哇，但是我就觉得就是你已经答应了，那你不能看，你看剧组一天要上百万，那你如果不去你会觉得哎，制作人自己当过制作人就会觉得哎，不要让为难制作人，可是这样子就会把自己的身体搞坏，然后现在就慢慢的放松，没有好的身体你就永远没有好的作品。